这个老头是西部最狠的牛仔，可偏偏有人不信邪，非要找他比划比划。老头话不多说，抬手就是一枪，男人后悔莫及。老头名叫亨利，是一个农民，他与儿子皮特经营着一个小农场，虽然不富裕，但日子过得还算安逸。这天，亨利外出，在回家的路上，发现地上趴着一个男人。男人虽然身中数枪，但还有一口气。不远处有一把手枪，还有大量的现金。他立马明白事情没那么简单，本不想多管闲事，可见死不救又对不起自己的良心。经过一番思想斗争后，他还是捡起了地上的枪和钱，然后熟练地抹去了现场的痕迹，最后把男人拖到马背带回了家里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此时他已经惹火上身。简单处理了伤口之后，亨利将男人的双手绑在了床上，然后把男人的枪与钱袋放在了柜子里，接着让儿子在家照顾好男人，自己则去镇上为其寻找医生。但没想到在经过之前救人的地方时，却发现3名牛仔鬼鬼祟祟寻找什么。亨利立即将马藏了起来，然后偷偷躲进草丛观察情况，但还是被对方发现。还好这里的杂草非常茂盛，他赶紧骑马逃离了这里。这边在家的儿子打开柜子，发现了亨利藏在柜子里的手枪，随后便拿到外面射击一枪，直接命中。就在他暗自高兴之时，昏迷的男人却被枪声惊醒。皮特将枪放回原处之后，来到男人的房间查看，却遭到了男人的追杀。男人死死地把他压在了地上，尽管他拼命反抗，匕首还是慢慢靠近他的胸部。关键时刻，亨利赶到，一脚踢飞男人，然后在他的伤口上连续输出，直到男人再次昏迷，这才罢手。随后将男人绑在椅子上面，准备自己动刀帮他取出子弹。这个男人将一个男孩按在地上，准备将其解决。关键时刻，父亲及时赶到，一脚踢飞男人，接着将男人按在地上，又是一顿猛捶。他取下猎枪，本想一枪干掉男人，却被心底善良的儿子阻止。亨利再次将男人绑住，然后取出匕首烧至火红，接着狠狠插进男人的胸口，借着取子弹的机会逼问男人的身份。锥心刺骨的疼痛之下，男人交代他叫克里，是北方郡县的一名警察。可还没等他说清来龙去脉，亨利就发现刚才的3人就找上门来。他急忙打开暗格，取出手枪，不慌不忙走出房间。领头的男人自称他们是警察，正在追捕一名受伤的逃犯。这可把亨利整个懵了逼，因为屋里的男人也说自己是警察。看着对方皮笑肉不笑，还满脸的阴讽，亨利意识到这些人绝对不是警察。他下意识把身体侧了过去，以此减少被击中的概率。然而正是这个习惯性的动作，让领头的老大不敢轻举妄动。即使知道自己找的人就在里面，还是带着手下离开了这里。但3人并没有善罢甘休，他们打算去找更多的人来对付这个老头。亨利经过深思熟虑，决定将钱和枪还给克里，让他连夜离开这里，带走麻烦。可下一秒，无数子弹便接踵而至。原来白天的大胡子他沉不住气，一个人杀了过来。看到儿子被流弹打伤，亨利捡起手枪准备反击，可大胡子十分狡猾，躲在地板下面，差点得手。确定大胡子的位置后，亨利把手枪递给儿子护身，然后把书扔在地上，吸引火力，声东击西。接着取下猎枪和子弹，然后淡定自若地走出房间，对着地板连开2枪，最后快速换弹，再补上1枪。大胡子惊慌失措，准备试图逃走，结果被亨利一枪放倒。最后亨利无情地将这个家伙的手臂掰断，逼问其他2人的位置。没想到大胡子也是个狠人，死活就是不说。亨利也不废话，直接将其送去领了盒饭。第2天一早，亨利便开始打包行李，准备带着儿子跑路。但没想到刚准备出门，领头的老大带着大批人马气势汹汹地杀了过来，并且还抓来了他的大舅子。老大喊话亨利，只要把男人和钱交出来，就确保他跟儿子安然无恙。亨利深知交与不交，他们都会被杀人灭口。此时唯一的出路就是拿起武器誓死反抗。一群全副武装的牛仔将一间农舍团团围住，里面的老头见状，让儿子藏好后，拿着一把喷子就走了出来。听到这话，领头的老大确定亨利绝不是一个普通人，于是转头逼问大舅子亨利到底是什么人。但大舅子在吐了一口血水后说道：老大听完恼羞成怒，抬手就是一枪打死了大舅子。此时屋内的皮特看到舅舅被杀后，立马推门而出，对着这帮家伙就是一顿疯狂输出。亨利迅速开枪掩护儿子，将其推进了屋里。看来一场战斗在所难免，于是他系上枪套，戴上牛仔帽，高举双手假装投降。趁牛仔老大放松之际，抬手就是一枪将其从马上打了下来。其他小弟见状立马开枪反击，但亨利凭借着精准的枪法以及风骚的蛇皮走位，很快就解决了大半敌人，然后破窗跳回屋内继续装弹。此时一个敌人绕后准备偷袭，亨利话不多说，拿起桌上的匕首从后门快速而出，对着绕后的小卡拉就是一顿无情胡乱捅，将其送去领了盒饭。然后拿起一旁的斧头，对着另一人的胸部咔嚓就是一下，接着再补上1枪将其送走。另一个小弟见状吓得准备逃跑，可没想亨利突然出现拦住了去路。亨利让他放下武器，可以饶其一命，但这个家伙放下武器的同时却扔出了飞刀，接着又是1枪，小卡拉告别了地球。正当亨利以为解决掉一切时，可突然发现地上老大的尸体却消失不见。就在他拔枪寻找之际，一发子弹向他射来，原来老大没死，2人展开了激烈的枪战。亨利走位失误，肩膀中了1枪，滚下了土坡。好在并无大碍，他一边反击一边躲进了树林。老大一看对方中弹，便想趁胜追击，可他忘了在森林之中，亨利才是主人。
他神出鬼没，没一会功夫就将老大打倒在地，最后再补一枪结束战斗。完事之后，亨利回到家中，好在儿子和克里并无大碍，但无意间亨利发现克里手臂上的印记，而刚才的那帮牛仔的手臂上也有。就在亨利一脸懵逼之际，克里却扣动了手里的扳机，原来他和那群牛仔是一伙的。只因为他想一人独吞抢来的钱财，才会被同伙追杀。明白一切的亨利慢慢倒在了窗前。就在克里准备痛下杀手之时，好在儿子及时赶到，解决了这个忘恩负义的男人。瘫在地上的老亨利像一头迟暮的老狼，他明白自己已经油尽灯枯，他叮嘱儿子一定要尽快离开，他不想儿子也过上亡命天涯的生活。电影至此结束。